目前我们中国的核电，特别是以华龙一号为代表的三代核电机组啊，在国际上我们应该说已经走入了第一方阵啊。这里边呢有几个数据我们可以这个讨论一下。一个呢就是目前华龙一号作为这个三代核电的首堆示范工程啊，它的建设的工期，它的这个建设的投资，它的运行过后的安全性和质量，都是全世界所有三代核电机组的示范工程里边最好的。第二个呢，就是我们在首循环的运行中间啊，我们华龙一号、福清核电五六号机组两个机组的挖漏指标的优秀率都达到了95%以上。从这个上面来看呢，应该说我们的运行业绩也是非常好的。啊，第三个方面呢，就是从我们在向世界其他国家的用户推介的时候，这个他们对我们的感兴趣的程度和我们提供的三代核电机组建设的业绩参数，从他们那边反映过来看，应该说具有非常好的这个竞争优势。通过这几个方面来看呢，应该说我们国家自主核三代核电，特别是华龙一号为代表的三代核电机组啊，在全世界的新一代的核电竞争中间，应该是走在最前面。我们福清核电这个科技馆成立以来啊，就是先后接待了 IAEA 组织的东欧各个国家、南美的各个国家挖漏组织的、外交部组织的，包括中东、包括南美啊、包括非洲啊一些国家到我们这儿来参观访问，学习了解情况。我自己理解哈，他们看了华龙一号过后，应该是有两个基本的反应啊。第一是震惊啊，没想到我们中国的核电啊这么先进啊。第二个呢，应该说也是很有期待，就是希望呢进一步强化跟中国的核能以及核电的合作。华龙一号走出去的话，我自己评价有以下这几个方面的优势。第一个就是我们华龙一号全产业链的支持，得益于我们国家深厚的这个工业实力和我们国家这个产业门类的齐全。应该说所有的华龙一号工程所用到的，不管是建造、制造、安装、调试，所有的技术目前不需要看其他国家的脸色，我们国内的所有配套都能够实现。第二点呢，我们综合集团通过几十年的发展，我们从燃料、从设备、从运行、从维护、技术支持，应该是全部的所有的门类的支持能力是可以有效的保障的。如果其他国家找我们来做这个华龙一号的话，我们可以为它提供全生命周期的服务。第三个呢，就是得益于我们国家这些年来特别是基建领域啊，这个快速的能力的提升和现在啊更加多的这个科技创新，我们国家帮助其他国家建造华龙一号的话，可以为它提供优质的建造能力和建造业绩，那么也助力他们这个运行电厂啊能够实现很好的经济性。